不管以后是不是来传承我的衣钵，因为我是一个比较开明的人，我比较尊重小朋友小孩子他的自己的意愿，但是呢讲实在的，我的内心我希望他能传承。感谢各位观众这35年以来对于皮勒布袋戏的支持，相信大家都知道皮勒布袋戏35年以来都是由我一人配音，所以说嘛，一架车已经走35年，总是要来保养一下，让他休困一下。但是各位亲爱的观众，您放心，在最新一档的节目册第7集甲第8集，虽然我已经退来幕后，但是我会将我一家子的功力来传予这优秀的少年人，去制作更精彩的布袋戏，予咱的技艺传承、精益求精、笔触竿条，更上一层楼，予咱各位亲爱的观众会当感受到咱这技艺传承。会当感受到所谓创新。霹雳会做任何决定，只有一个宗旨，就是要让霹雳更好。哪怕是传承，都是为了霹雳，为了布袋戏要走更长远的路。因为人哈，没有百年的生命，但是有百年的精神。所以说，我们要把这个精神传承下去，就是霹雳的精神，布袋戏的精神。永远流传100年、1000年，所以说你必须要有接棒的人，一棒一棒的接承下去。今麦要讲吗？今麦绝对讲不完，30几年的话，心里的话很多很多。我相信我们这些戏迷他可以去体会到，王者要跟您讲的话很多很多。我想啊。心里的话对你们讲，就是支持着咱本土的文化，基业传承，啊，继续支持霹雳，不论是新的旧的，拢有伊存在的价值啊，新的有新的的创新，旧的有旧的韵味，这个时代的交替嘛，当然最需要是您的支持啊。他在毛浪门啦，但是哈，他是我的职业，然后渐渐变成职业，职业的是因为爱赚钱，那这很简单啦哈。我那买卖公家呢很虚伪，其实你一间公司你若不赚钱，当然有维持不下来。啊，多年来有这些观众的支持，所以才有霹雳这个舞台嘛，啊，渐渐的从一个职业上。就转变成职业，为什么要转变职业？就是被我们的戏迷感动了，不离不弃啊，几十年拢对调的，有的人现在都做阿嬷，看戏看到现在，所以呢，这个职业是要永远的，职业可以转换，职业是不一样，那两个结合是很好了，可以把职业当成职业在经营嘛。这是最最最完美的。当年35年啊，然后打工配，其实也蛮累的啦。讲实在，所以我就想，我是不是不是爱像伊那呢？我嘛爱休一下，来充电一下。休息就是要行更长的路嘛，或者说简单嘛，顶盖停发就是因为摄影棚火烧嘛，火烧足侪本尊，本尊啊，拢烧毁嘛，其实观众让你很窝心呐，因伫想要看一挂遐烧起遐吼，因为遐是本尊，所以他们很关心，但是不能看，为什么？这个有让戏迷有一点失望，为什么不能看？因为。他必须要去鉴定，火场鉴定，所以每当里面会破坏现场。有戏迷说好啦、既然是这样，不然你也给我们一点骨灰啦。
啊，还烧了去讲叫骨灰啊，啊，所以观众会让你觉得，哎呀，实在是令人感动。我们这么多年的栽培啊，新的这些优秀的配音员啊，一直每天，其实你们看不到而已，他们每天都在磨练啊啊，当然观众大家用你接受度了哈，难免有一点哎，刚刚哎怪怪的哈。其实你要想说，这个东西如果要百年传承啊，一直传下去的话，还是必须要有一些做改变的。好，就是刚刚讲的嘛哈，新的旧的哦要并行，好，安尼类才有法度行到迄个传承的路啊，好，才有法度好好的去走它。布袋戏实在是你嘛无法传承下去哈，真真可惜嘛。所以霹雳用了很多心血的心理家，我们要看得比较远，当然观众有时候因为看戏的习惯了，但是慢慢你会觉得他的努力，他的创新，在新的剧集也好，而且你们都可以去感受到，我希望观众是用这种心情去看一个新的东西。这传承哈，即使讲起来哈，它是很沉重，哈，因为专心在这部的戏，哈，赶快要交流，哈，不是说黄文哲最棒了哈，啊，剧本也不是黄强华写的最好了，哈，啊，就是大家去交流，哈，啊，大家就会感觉讲，哎，这个布袋戏在你的生命中还是你的走向是一个重要的东西。好，好，在戏里感同身受，好，好，因一旦感觉讲，哎，部队其实是真的不一样，好，这个力量是要结合大家，嘿，安尼起来才会多。当然，戏迷也很重要了，好，戏迷很重要，但是我多人配、一人配其实都重要。我刚刚有讲传承为什么这么沉重，因为传承的走向太大，好，因为我们现在是一般观众会认为是口白的传承吗？好，是这样吗？只有一个吗？好，其实不然，黑贵体，哦，它涵盖的东西太多嘛。哦，雕刻啦，木偶雕刻啦，哈，布景啦，音乐啦，哈，灯光效果，它涵盖的太多东西。你只有传承口白干嘛？你这样嘛是在传承的，所以这叫一个结合。哦，希望说各位亲爱的观众，在今天以后，我希望这些我们的戏迷。重新再去感受布袋戏它所需要的啊，当然还是最需要你们给布袋戏最大的勇气。其实有在我马维亚培训啊，一开始都录一些参考音嘛，让这边的录影可以去工作嘛，啊，多年来其实他都有在这方面在下功夫了，不管以后是不是来传承我的衣钵，因为我是一个比较开明的人，我比较尊重小朋友小孩子他的自己的意愿，但是呢讲实在的，我的内心我希望他能传承。我想他们必须要承受这种压力，因为别人的批评就是你进步动力，因为一个旁观者，因为在看戏，旁观者他所理解的东西，一定是你本身自己主演更清澈。你这个东西是你这个声音是他喜欢的，还是说有改进的空间，是戏迷最清楚的。所以说你也不要只要是非常有建议性的这种。建议的话，建设性的建议的话，我希望说大家能够采纳，该去做调整的，该去做改变的，我们都要虚心接受，好，所以说这些新生代呢，人说开始呢起头难，大家要接受你的声音，一定要有一段时间，像当初大家要接受黄文哲的声音，以前我爸爸的这些戏迷粉丝要接受黄文哲的声音，也是经过一段时间。黄文哲嘛，我去用钉，经过擦脚，经过甘蔗，经过酒干啦，
所以说这个是一个过程哈，也是讲啊，在这个啊非常艰困的环境中呢，才能去茁壮长大啊。我想我们的这些录音师这些配音员呢，应该没有问题哦，他们是经得起考验，还经得起人家的批评。我还光啊担心哈，就像三十几年前我刚出来的时候，还担心嘛，难免呐、啊，年轻人会生涩嘛。哦，啊！你看，三几年来一直无啊，一直无啊，一直无啊。说完真正嘛，当变作做实现啊，对吧？还是有一段路在走，好、哦、啊。这一段路呢，最重要就是我们观众的热情跟支持，哎，好、哦，让有一个想真正啊、哦、去传承布袋戏人有那个能量，啊、哦，他不会去胆怯，啊、哦，他不会去啊、有挫折感。啊、哦，这些很重要，包括一些多人配的，好、哦，接下来嘛，赶快就是要给他们一些鼓励，好、哦，让他们做起来，他们觉得哎很有信心，好、哦，这是我真的希望，我们这些亲爱的戏迷了哈、哦，一定要去支持他。世事如棋，乾坤莫测，笑尽英雄。